儿走，刚好这件衣裳。又到哪里去了？活路都没干完。你走嘛，你换去把那衣裳。脱不下来你的衣裳，哎呦，下来，来，看去走。你要到哪里去忙噻？走嘛，我出去水了哪儿？出去水慢点，给你炖鸡汤得过儿喽。这哪个我衣裳噻？你不是有我衣裳吗？接着。哎呀，有些人到处点去不难得起一样噻。你按12个去射灯笼哦。二娃，你不是要看梧桐呀？这恁多看噻。我以为你喊我下面干啥子的。哎呀，好爱你打到我去了。哎呀，太阳出来啊！太阳出来啊！夏日暖洋洋，好吃，好舒服。该两回整点回去，整点玫瑰花爱的哦。长度啊，舒服啊，来一下，来一个。不等你中我子来。我咋子了嘛？因为你自己给我洗衣裳、裤儿，孩子，你等等。那两个娃儿好吧？天黑了才回。正难去水哈儿的，天还没黑的嘛，等下我会跟他打电话。现在干啥子嘛？那肚子那低点儿的。点起来嘛，留种嘛，明年热。这个豆干儿干酥酥的叫了，等下要放在这个砚坎高去，不要淋走雨。哎呀！不要去整人家嘞，这是人家收过的嘞。我只要一遍。我也要一片。来，给我拍个照。耶，你这还拍照？耶！走，接整点肉叶叶回家倒看。我想晒太整点阳。玫瑰花，你看。对对，真的。整点多点了嘛，像那种有让性点的哈。有让性点的啥子都有。哎呀，也没得让性的是一样的。我在那儿整了，在那边噻，走了，快点儿。二娃，不要你整了，这有下去嘞。够啊！不要讲那这恁多。不得行了，干都干了。你看噻。人家回来了啊！天黑还没黑，你都回来了？啊！你听的啥子哦？噔噔噔噔！加一起一会儿回来子嘛。如果说整点那个叶叶回来给你做玫瑰花，你不觉得很好看吗？这叶儿。好干。咋子弄啊？我看玫瑰到你了，花的嘛我，不动手的。不动手，快点儿跟着整起来哦，懂得？伤口不好的又给它整了咯。要肉都裹起，看肉都多裹2圈儿就好看了的。你看我的肌肉劲儿还自带捆绳。这个玉米弄来整起煲汤。哎，我汤煲滚了哟，等会儿就吃饭了喽。马上蒸滚了，搞快点，加点串拿进去了。你不要慌。腊肉好了，干饭喽。呀，给你哎呀，叶叶花好看了，我没看到过。好看嘛？好看，嘎。我做的，漂亮。我也有一份儿。你不是没收到过花呀？这拿给你这个花。我也没收到过花。拿给你。拿给你。我也没收到过嘛。我的花呀，我还没收到花的，你们搞忘记了？花眼睛没得花，那我儿没花的。大家好，我是三儿，只要用心的话，树子叶叶都可以做成花，你看哈。